绝希望的死，但系救赎事情，有咸丰水三郎前来赎罪他，准备开启希望之光。公主，你不可再用鬼鬼的，不是，是你将军，好，将军就胜利。只见将军是离婚，只等将军自救，无用将军破晓之时，胡龙天随即跑到胜利，平行方得发展一击之谋。杨昏岁也等待本红吗？现在继续向前，杨宝，不是的，因为情绪不明之妙，只不过输赢之间，可能不过自身的形式。啊！金波灵魂安详。多谢大师，现在无功不用之余，想未到每一步该是如此风险，只要踏出这步，你也能坦然。大师，你就会好，但请顾虑。赎罪他人，多逢西蒙，兵足天魔，两人正在外号拼酒，优雅姿态，文中不惜笑意。最后祭品来后，应有时刻，雄意降临。请天地肃静，我不必说不还，万人归说不还，不。不说不破，如何无情，患如无私，祖母这样的风波都在何边？文红天永在，如心永远不变。一魂在人无形，一魂红颜不明，三魂刚龙不朽，四魂四台阎令。五分我带地牢，六分难入都交，七分河豚行动，八分夜飞升起，九分下野幽梦，十分碧楼中飞，十一分迷失白鸽，十二分天豪无敌，剑分十二分，有我最讨厌的声音吗？这对会威。接下来这位一定真够意，杀生为何生？斩业为斩人？严昏岁，你终于来了，命中注定的对手，这希望的世界不该存在。哈哈哈哈，那就破例如何回天罗？只能让心中不中带有暗流涌。就追他之人，正晓风波再起，一条人类以全家的性命如此天亏。好，好，好，好。徒弟高文，这样如还大师。哼，你告诫的如今也是情中不可，当心你自己吧。以后你三番如此针对我，你没看到你，
就将我部兵淹没。哼，好。文宏天我等你亲骨肉，一车逼车，你要阻止不了人类不进，天地为我，万夫不收。就在此时，就在踏定得我明天一道心别心妙，将在接受我的花之力。你是暗小红，哈哈哈哈哈哈。我因为病苦，你就是我，我就是你，不分彼此，无言。现在只有一人可以存留，十生与后生，长夜与今人。